我们来看看己卯一柱啊，己卯一柱，这个卯木的藏干为乙木，是非常清纯的对日主的克伐之心。那这个己卯一柱地支很容易亥卯未成局，化成一个更大的七杀。如果己土地支有未土有卯木，归时如果是个卯木，那么地支见了亥水之后，地支就变成一片七杀的海洋。记住啊，这种地支中神在的半三合局，如果归时归在中神的位置，只要零部件全了，哪怕天干没有透这个化神，它照样能够合化啊。那地支如果见了戌的话，卯戌相合，卯戌相合，合的是一个火。取向怎么取呀？我们先来说合化的取向。戌土本来是己土的什么比劫，比劫合了杀，然后变成了印。那这个比劫就是帮我分担压力的，就好像说我原来呀有一个非常棘手的工作跟项目，不知道怎么搞定，然后这个时候呢来了一个能人帮我把这个事儿处理了，不但处理了，还把这个事情的结局处理得非常好，让我升职加薪了。所以这就是原本克伐我的七杀变为了我的印寿，这叫做劫财合杀化为印寿的取向啊。那我们再说合而不化，合而不化，那么卯戌相合就是坐下七杀和比劫。这个比劫如果是我的异性的好友或者是闺蜜，那很有可能婚姻会出现问题，因为卯木是我的夫星，而戌土是我的姐妹。我们再来看一个吧，再来看一个，看川吧，好吧，看一个川。这个尘土里面藏有戊乙癸，对吧？卯辰相穿，卯木来穿尘土，动机是什么呀？卯木跟他这里头的谁过不去呀？首先癸水是生他的，对不对？没必要去穿。那同样在尘中有一个乙木，跟它是一样的东西啊，也没必要去穿。只有尘土中的戊土卯木去穿能得到好处，所以动机就在这儿呢。卯辰相穿是卯木为了得到尘土当中的戊土才去穿的。如果从天干的角度，卯木是乙木，能不能克得了戊土？它克不动的，因为乙木为花草树木，而戊土为高山岗岭，乙木是克不住戊土的。那乙木克不住戊土，它就通过地支的穿，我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，虽然我得不到你，但是我也可以让你不要那么好过，这叫卯辰相穿。尘土同样是己土的什么呀？比劫。子未相穿，卯辰相穿，丑午相穿，只要是穿就双方都损利，双方都损利。但是这三组穿还各有不同。首先子未穿是子水与未土之穿，子穿未是穿自己的七杀星，这个是最为凶险的。然后呢丑午穿，丑土穿的是谁？穿的是自己的印寿，等于是跟自己的妈作妖。卯辰穿的是谁？穿的是自己的媳妇儿，尘土是卯木的媳妇儿啊。那我们回归到以日主为中心的取向，尘土既是他的比劫，又是他的财库。坐下的这个七杀穿了自己的财库，伤了财库当中的比劫。这个比劫呢，本来是帮我纳财的，招财进宝的，但是我的坐下把它给怎么样？把它给穿了。因为我坐下的这个七杀，我的配偶觉得这里面的钱应该为他所用。给大家举一个现实生活中的例子，有一个老师啊去到一个企业去讲课，那这个企业的老总是他，然后这个呢就是讲课的老师，他呀给讲老师讲课完之后呢要送走，买的这个机票呢是订的当天下午的，因为那个老师第二天晚上是有其他的会议要开。结果呢这个老总的老婆啊，这个就是老总的夫人，觉得订当天下午的机票太贵了，我改了吧，我改成一个零点的机票，这样便宜。这陈土一看傻眼了，你让我零点的时候坐飞机，那我半夜就得赶去，我还不能好好的休息。
然后呢，我整个的时间安排还被打乱，这尘土就非常多的抱怨，就跟这个吉土说了，吉土也没辙，这就叫坐下穿比劫啊。由于比劫是财库，这个老师过来帮这个老总讲课，本来是帮他赚钱的，记住啊，这是请来一个帮手，结果坐下这个某木为了贪图尘中的一点戊土的财气，把人家给穿了，把人家得罪了，能明白吧？这就是现实当中的一个取向，某尘相穿，双方都要受点损。那这个总裁夫人把这老师坑了之后，难道她老公对她就没有意见吗？也会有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再讲一个刑啊，这个子某相刑，子某相刑一定要见到庚金才能行使，这个是条件啊，子某相刑的条件。那子某相刑这个刑啊，它不同于穿，子某相刑是谁跟谁啊？是母亲和孩子之间互相看不顺眼。子某虽然刑，再怎么行，水生木是大自然的天道的循环本意，也是不能违背的。我们任何的行冲合化都是建立在天道的基础之上，都是建立在这个大的环境和大的规则的啊，这个天道轮回之下的。所以子某虽然行，但是水生木的情意不变，子水依然是木的什么位啊？木欲位。这个妈妈虽然看不上自己的孩子，不想给他钱花，但无奈孩子终究是自己亲生的，再看不上他，他也要帮助他，对不对？这是子某相刑。